很久没有给孩子们做这种嘎嘣脆的零食了，真是超级的解馋，吃上一口根本停不下来。里面含糖量非常的少，满满的瓜子仁儿，酥的掉渣。孩子们每天放学吃上2颗，满满的幸福感。想要自己做的朋友，赶紧看过来吧。我们要准备250克的瓜子仁儿，也可以用花生仁儿代替，100克的麦芽糖和80克的白砂糖。为了口感更加酥脆呢，我们要先把瓜子仁儿放到烤箱，烤至焦香酥脆。烤好以后呢，我们给它回下温，放到一旁备用。下面我们来熬糖浆，把白糖倒在不粘锅里面，加入水。这里水呢只需要没过白糖就可以了，不需要太多。开中小火，慢慢的把糖熬至融化。熬糖这一步呢非常的重要，里面有一些地方呢大家要注意一下，因为刚刚翻动了一下白糖呢，我的边上呢有一点凝固了。这一步没关系，我们先把麦芽糖呢放进去，给它搅拌至融化。如果白糖还没有融化的话，我们在里面加入适量的清水，重新给它煮化。同样用中小火慢慢的熬制。所以我们在熬白糖浆的时候呢，一定不要去翻动它，让它自己融化就好了。里面的水分变干，从大泡泡变成小泡泡了。我们的糖浆呢也熬好了，这个时候就可以把葵花米呢放进去了。继续盖小火呢，给它翻炒均匀，让每一颗瓜子仁呢都裹上糖浆。切记不要关火，用最小火给它炒至爆团儿。瓜子仁全部粘到一起，爆团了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可以拿出来了，放到油纸上面，这样呢不粘。趁热了，把铲子上呢全部给它弄下来，再用另一张油纸呢给它按压成型。这一步呢一定要趁热的时候弄，不然冷了就不好定型了。用手一边压或者是擀面杖呢给它擀平，趁还有一点余温呢，用刀给它切成小块，不然冷的话不好切。一道非常简单的自制家庭小零食瓜子酥就做好了，做法是不是非常的简单呢？在家没事的时候，用家里应有的食材给宝贝们做一款非常好吃的零食，香甜酥脆，宝贝们超级喜欢。喜欢的朋友可以跟着我的视频制作起来。今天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是莎姐，记得关注、转发、评论，拜拜。